台湾少年家袂当大人，台湾少年家袂当大人。我讲这句话，敢是要批评咱台湾的少年家？当然毋是。为2014年318运动到反客讲等议题来看，咱少年的是愈来愈勇敢、有智慧，值得人来钦佩。无论运动成功也是失败，拢是因生命中为社会打拼的分热。这拢挺好证明，这个少年家是未来的主人，有法度家己来做主。安尼是想阻止台湾少年家当大人，无错，正正是咱的政府。咱掠隔壁国日本来看，伫2015年6月，因调降投票岁数到18岁的议案，6个政党无人敢甲动，因为因知少年人才是国家未来的主人。当然，权力愈大，定着爱担搁较大的责任。所以上重要的是爱教育少年人，成做一个公民应该爱有的素养。这点，为日本伫学校做演练投票的时间，就通看出因对这件代志的慎重。日本的例毋是特例。美国中央情报局网站已经把资料传遍遍，互咱来参考。全世界235国，扣掉阿拉伯联合头人国甲西撒哈拉这2个国家无普选例外，有217个国家投票岁数伫20岁以下，其中204个国家是伫18岁。台湾定讲要甲国际相接。是安怎少年人含这基本人权都无？咱的宪法规定20岁才通投票，迄是1947年制定的，阁是实民政权强加伫台湾人身上的。无定新制宪，18岁的少年呢要当票做主人，路有影是真远。台湾遐个靠有岁，敢毋免替少年的小想一下？永远想讲囡仔拢未大，拢是幼稚，一苦推推。这是过去大中国儒家思想的败害，束缚自由发展，是歹物仔甜心，侵害心灵的毒素。实则因是要依附掌权者的利益。咱家想看觅，目前网络遐发达，要去倒一个国家，无亲像过去安尼了开着力。世界有形的、无形的交通拢真紧，咱的教育体制、宪法、相关法条敢免修改？安尼是要安怎甲外国徛起？台湾少年家袂当大人，我看是台湾政客老人老不休才是。蔡英文上任当外，若有想要改革，互台湾少年的做主人。百面爱为这个方向来做才对，毋通阻挡台湾的未来。